作为一个黑心老板，连工具包都要蹭品牌的 Macron。这个滑碳机它就是有那个滋啦滋啦的声音，我们检查了一下，它的每一节链条都是动的，然后在每一个部位都会有滋啦滋啦声音，说明不是链条爆死。那只有一个原因，要么齿轮出问题，要么就是链条没油了。现在摸下来看啊，齿轮我摸下来每一个齿都是正常的，基本上就链条没有油。然后我们出门又没带链条，哟，今天怎么办呢？啊，诶，今天我头上有点头油，我晚上头上有点头油。刚才滋啦滋啦的啊，现在听一下，啊，什么声音都没了啊，看到没有？正常了吧？所以链条油的话，特别像这种就是训练量很大的长板，排水量高的，我建议2个月上一次油，好吧？